一个是咳嗽时间比较长，再一个慢性支气管炎呢，如果说大部分你看你啊，你的职业有没有你自己判断一下，你说我是不是做的这种有害的这种职业，吸入的有粉尘呀，有化学的东西，有物理的粉尘，有灰尘啊，我们说烧锅炉有煤的吸入啊，这个铁路上有这个粉尘哈，那个什么钻山洞啊，这种矿工啊，这些都会有粉尘。还有一个看看你是不是吸烟，如果你长期吸烟是吧，你这个你就容易得。再一个你咳嗽时间比较长，你一拍片子人说也没有肺部感染呀，可能就是有一个肺纹理增重啊这些情况。然后每年一受凉一感冒就容易咳嗽咳痰不止啊，有的时候甚至咳黄痰咳好长时间。那你这会儿判断，那我这种可能就是一个是不是有慢性支气管炎了？而且你看看连续1-2年每年都咳嗽咳痰好几个月不好，那这会儿你自己就判断，我估计8、9不离10啊，你就有慢性支气管炎了。所以我觉得还是应该像到医院啊，拍个片子啊，让医生给你听一听啊，双肺有没有罗音呐，片子上有没有影子呀，有没有纹理增重这些改变呐，甚至还需要做肺功能，看看你的肺功能有没有变化呀。